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哉，欢迎来到这一集的阿哉时事。今天要来谈谈上礼拜令大家各种头大的大梅雨，为什么雨会下得这么大呢？我们又有哪些方法来防洪？让我们进入今天的主题。梅雨成灾，台湾头也动台湾尾，这是中国时报在6月5号下的标题。这场梅雨造成老农溪水暴涨，有民宅遭到冲毁，在南投还有居民拍下铁皮屋坠入河床的惊险画面。灾情没有那么重的话，想必也对停班停课议论纷纷吧。那这场梅雨又是怎么形成的呢？原来这场梅雨不只有梅雨，西南气流也带来一波雨势。什么是西南气流？我们知道台湾位于副热带季风气候区，冬天吹东北季风，夏天吹西南季风，而西南气流就像一部分的西南季风，只是季风是因为大面积海陆性质差异造成的风，而且每年具有周期性，而西南气流就单指这一波气流，这波吹完了就吹完了。当这股西南气流吹到台湾，沿着台湾的地势上升，在迎风面下起地形雨，这就是其中一部分的雨。那另一部分就是大家熟知的梅雨。时序正进入夏天，除了刚刚提到的西南季风，暖气团的势力也越来越强大。当占有主场优势的暖气团和冷气团余威势均力敌，彼此僵持不下时，它们之间便形成了所谓的滞留风。滞留风带来的梅雨有着雨区大、雨时长的特色。雨区大是因为这是冬夏两个霸主的对抗，不管是冷气团或是暖气团，都有足以让台湾甚至到对岸的中国大陆感到很冷或是很热。雨时长是因为只要这两个霸主没有分个上下，他们僵持所带来的滞留风就会一直停留在台湾上空，雨也就一直下，这就是另一部分的雨量来源。简而言之，西南气流加上梅雨就成了这次的大梅雨。那接着我们来看看这4种防洪方式，分别是蓄洪、2分洪、3导洪、4束洪。第一个蓄洪是指什么呢？蓄有储蓄、积蓄的意思。那蓄洪顾名思义，就是给洪水一个停留缓冲的空间。举个例子，像水库，除了储水提供各种工业用水、农业用水、民生用水外，水库在大雨来的时候也有防洪的功能。它可以让洪水不要一次这么大量的冲到下游，因为下游地势低平、流速慢，河道也比较曲折。万一来了这么大量的雨水，难保河道会消化不良。河道消化不良的话就淹水咯。那第二个是分洪，分洪是指把一部分的洪水分到其他流域或是海域。这里给大家举2个例子。第一个是2重疏洪道，这在新庄五股3重一带。那图片中可以看到基隆河、淡水河，另一条绿色带状的就是2重疏洪道。这2重疏洪道平常就是一些公园啊、球场啊、停车场啊、自行车道啊。那雨下太大的话，这里会封闭不让人车进入，部分的水流可以经由疏洪道到下游再去跟淡水河汇合。第二个是圆山子分洪道，这个蓝色的带状是基隆河，雨量过大的话，河水可以越过分洪堰，穿过隧道，直接到东北角外海。那这个洞就是那个隧道，从这张照片还可以看到不远处的海。那这个完成后，大大改善了汐止一区的生活品质。第3，导洪，导洪就是疏导洪水，像是截弯曲直、疏浚河道等等。目的是要让洪水快速的通过，赶快流出海。一个实际的例子像是基隆河的截弯曲直。细黑线是原本沿着基隆河两岸建的堤防，那他们所围出来的白色带子就是基隆河的原本河道。粗黑线是截弯曲直后新建的河道，有了新河道，河水就少绕了很多路，缩减水流在陆地上的时间，也是一种防洪的方式。最后一个束洪，把洪水约束在它该待的地方。相信这个例子大家早就想到了，这也是最常见的工程之一。当然，河堤外可能是大家熟悉的河滨公园、步道或是什么自行车道，那必要的时候可以封闭闸门。那这4种防洪方式就介绍到这边。当然防洪的方式还有很多啦，像是都市的排水系统也是一大工程，还有绿地啊、湿地的保存等等。
那最后就是我这几天在《狼图腾》这本书里看到的一句话，它是这么写的：在蒙古草原，草和草原是大命，剩下的都是小命，小命要靠大命才能活命，连狼和人都是小命。如果把格局再放大的话，在地球上只有地球是大命，无论是什么动植物都是小命，唯有保护好大命，小命才得以延续。那这一集的阿哉时事就到这里咯，有兴趣看我分享更多影片的朋友可以帮我按个喜欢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努力再产出第2集，希望我们还能再见，拜拜。